抹了一点草莓酱。这个酸奶本身它是不甜的。去年台风也要去，我没有做过热玛吉，我都是在家里面护肤。这酸奶吃的粘在嘴巴上都是。睡衣是 Peter Alexander 的，这个叫做 Muffin 这家店，它是吃 Muffin 的，三明治 muffin， 然后今天中午准备吃那个，然后就点了一个这个，现在还算上午吧，12点以前。把这个先吃掉，这个的饱腹感还是很强很强的。然后吃了这半个，已经好像午饭不太需要吃了，挺好了。今天记得吃重阳糕。今天是什么节日吗？昨天我觉得我收纳了，反正把现在客厅里面弄得一团乱，非常非常非常的乱。可是我断舍离了很多东西，所以我觉得还是很有进步的。就只不过就是今天是重阳节，然后只不过就是我需要可能持续多几天，这样子有时间可以静下来收。今天的话，我先把护肤护完之后，我需要把我的那个 vlog 再调完 vlog 之后，还有就12点钟会上线我们的那个预约嘛，大家准备一下，12点钟的时候可以开放那个线下活动的预约通道了，然后再剪 vlog， 有时间收拾一下，基本上就这样。主要这2天最重要的任务就是 vlog 还有我们的线下活动。不是圣代，我也想吃圣代，但是那种比较健康的谷物酸奶。那家叫做 Muffin。我应该吃播，我也觉得，所以我最近把我点的外卖，然后吃东西的时候，全都我昨天晚上和我老公吃了一顿川菜，吃的他又从昨天就开始拉肚子，拉到今天。然后昨天那顿川菜真的也是吃到2个人就是暴汗的那种，如果不是他也在的话，我就会直播了。他今天早上跟我说我再也不吃川菜了，然后出门之前也是整个一直到出门之前都是一直在洗手间里。男人的肠胃为什么这么弱？但是四川男人呢？四川男人就不怕，对不对？他们就可以吃。我老公吃下来最健康还是我做的饭，我做的饭他吃起来是身体又健康又舒服，而且他整个人会比较瘦。我一段时间不做饭，他整个人都胖了。四川人已经免疫了，所以四川男人整天想上厕所还有借口吗？酸奶吃完了，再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点的是
是一家这个店，它主要就是吃这种三明治麦芬，非常好吃。我点的是辣香肠麦芬，然后这个我就准备，可能现在这个酸奶杯我感觉我可能电饱到1点钟左右。点了一个西柚气泡水，然后点了刚才的这个早餐杯酸奶杯，然后还点了一杯这个咖啡。他们这个咖啡好像有点太浓了，好像都是 double shots 的，然后4样东西一共是158块，但是可以分2顿吃，2顿，然后2个饮料，还挺好的。对，muffin，最近我是不是在疯狂给大家带货这些餐厅了？最近我这些餐厅可能突然一下子都觉得很纳闷，怎么都有那么多人突然下单。有一点点沉默。12月份这个唇膜新的口味，还有一种大泡大卷口香糖的感觉。馄饨店叫做那馄饨店我真的是不知道名字，因为它就在我家后头，所以我就是司机都是直接把我丢在那里，我就进去了。叫什么蛋还是什么吉？然后我们一起来护个肤吧。今天其实我是想用那个胶原面膜，然后基底的护肤我们看看怎么样。然后大家10月31号、11月1号、11月2号，现在直播间是住在上海或者上海周边的宝贝有多少？请举手。在上海和上海周边的宝贝。11月我们明天开始搭建了，然后后天就要正式跟大家见面，31号跟大家见面了。12点钟的时候，大概还有10几分钟，我们就会开启预约通道。那其实呢，预约的宝贝的话，它就会有一个好预约，应该是每一个时段会在每一个时段一天应该有3个时段左右，然后在这个时段头几个签到，然后到达现场的，就是你先是预约好，然后你在预约名单当中提前到达现场的，会有一些限定的产品可以买，比如说可以提前买到我们的这个冻干粉饼，然后 Air 的冻干粉饼大家知道是现在新品，要等到12月份才能上。然后这个冻干粉饼它会有一个钻版的，这个钻版是完全就是限量的，就是这个钻版是之后这个线下发售完之后就完全没有的。我钻版冻干 Hello 冻干在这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12月份会发售的，但是我们发售的它就是一个这样也是非常漂亮的一个基础版本的冻干粉饼，这个粉饼真的是爆炸好用，你们一定会很喜欢。然后这一次线下的话呢，会是给到大家镶钻版本的，所以如果你是对这个感兴趣，然后对于钻版感兴趣的话，你预约好之后到它是每个时段应该是有多少个名额是去买，然后因为我们不想让比如说活动第一天，然后包括有黄牛啊什么过来排队全部抢完了，后面的真实粉丝们可能别从各个地方赶过来的就都买不到了，所以我们是分时段发放的。然后还有就是我们的 PR 礼盒，这次大家都有看到那种超级漂亮那个化妆箱礼盒，里面有全系列的钻版的产品和一些周边，这个礼盒也是本来是不发售的，然后最后后来我看开箱的时候，好多粉丝们宝贝们真的非常喜欢，所以我们就赶紧又重新备了一点点，应该没有很多，我们备了一部分，然后让线下非常喜欢的宝贝们可以到线下去买。然后它是3000多吧，3000多4000不到一整箱，包括化妆箱，然后里面的全系列的钻版的产品和很多的周边和纪念品。对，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可能是通过预约更能够可以去买到的。然后预约页面当中就是大家进入，大家等一下是在那个绿色泡泡的软件，绿色泡泡软件搜索 Air 和艾尔，搜索和艾尔，里面有粉扑的。这个冻干粉饼是这样，它这里就是上面你看它是一个放粉扑，但我已经把粉扑丢了，就这里是有专门单独的放粉扑，然后你粉扑是可以放在这个盒子里面盖起来的，就日常出去都粉扑都可以包在里面的。
对，然后这一次的话会有几个线下不同的套餐。那它有，首先第一点，大家来到线下活动直接打卡就可以获得免费的妆容，应该是这样。然后后面有99的门槛，有699的门槛，有1299的门槛，会解锁线下很多不同的服务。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官方账号公布的这一次的线下妆容。其实这次线下妆容可能在我们的面部画质上面看的不是那么的明显，它其实都是带钻的那种非常高级的妆。你们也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画稿上面，或者去看一下前一阵子阿紫，然后还有小米Nicole， 还有包括 CC 这几位女神给我们诠释的这个妆面，你们可以选一个自己喜欢的妆来线下去做。然后除了妆面活动之外，我们还有线下的大头贴活动，可以到线下拍照。除此之外的话，我们还有镶钻工坊。那镶钻工坊那天也跟大家说了一下，就是基本上呢是这个服务的形式呢是大家买了之后，根据你不同买到的这个价格，可以解锁不一样的这个镶钻工坊的一些服务。然后比如说你买了，假如说699，可能2-3件商品这样子，然后你可以选择其中一件去我们的镶钻工坊镶钻。比如说，我的鼻涕真的是接好多鼻涕啊。比如说你可以去镶，你说我想镶我的这个喷雾，你可以镶满钻的喷雾。然后有个别的产品是不能镶钻的，然后这个到时候线下的话都会跟大家说的很清楚。然后这个是镶的大喷雾，我刚才还有一个我特别喜欢小喷雾，其实我特别喜欢这个小喷雾，因为大喷雾它镶完之后有点太胖了。然后小喷雾是这里，镶钻是这样子，我们全部都是手工镶钻，这个是非常特别考究工艺和时间的。所以大家镶钻工坊你是买完之后，其中你的想要镶钻的货品到镶钻工坊之后去自己拆开签一个单子，然后我们会给你排单，然后做镶钻，镶完钻之后会寄到你家去，对，会寄到家里面去。所以这个是确实很耗时，所以我也是希望大家可以早一点去，因为镶钻工坊排单如果爆单的话，那你是往后面的肯定就会排的晚一点，可能就晚一点才会收到。然后这些都是我们线上没有发售的这些产品，因为这些钻版的产品，你看我根本不可能出大货，你自己想一想，镶这1满个东西成本有多高，所以就是给我们线下宝贝们的福利。然后还有比如说小镜子，大家应该小镜子我不知道有没有。然后就是我们去年的这个梳子，这个是千羽的婚礼的这个主打的梳子，那它当时是一个手绘的版本，我们这一次也有今年的这个镶钻版本，所以大家其中也有一个套餐，是这个小梳子。要不我擤一下鼻涕吧，今天好像是真的是鼻涕，我平时有时候就是鼻炎鼻塞，今天是真有鼻涕，请大家把眼睛闭起来。哎呦我的天哪，请大家把声音关起来，把眼睛闭起来。我不会真的又感冒了吧？不想感冒。Oh no！ 投篮还给我投偏了。哎呀！好的，说什么来着？说梳子，千羽的这个小梳子，这个梳子它是猪鬃毛和这个梳齿一起，这个梳子巨好梳，又很实用，可以放在包包里面。这个也有镶钻的活动。然后像小散粉也是。我们之前大家买的时候，就是我们是没有发售过这个镶钻线小散粉，我也很推荐大家镶。就是你线下比如说买了小散粉之后，你可以说，哎呀，我想要镶钻我的小散粉，我也推荐。然后眼影盘也可以镶，你想镶眼影盘也可以镶钻。来看钻版眼影盘，就是这些都是线下。然后修容棒也可以镶。口红也可以镶，
是现场接单，但是要慢慢给大家镶。这个镶钻工艺是非常，大家就是这款钻版你在这里钻版的这个冻干粉饼，这个是限定发售，我们的冻干粉饼12月份才上新，所以是给就是现场来约的宝贝是限定我们放库存，每一个时段的话它只会放固定的库存，所以大家记得要去预约哦。12点钟就要上线这个预约界面了，好吧？12点钟啊，12点钟，绿泡泡12点搜索，应该是搜索赫艾尔还是搜索赫艾尔更好找。粉饼哦，粉饼，然后什么都很多东西都可以镶的，香水你也可以镶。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套刷，宝贝们，我们的套刷有多少宝贝没有买到钻版的套刷？我们这一次也是专门，本来整个套刷就是就本来是真的没有办法，然后我们这一次呢，结果后来就把线下的很多店铺的那个刷子的库存，然后刷子的库存也放到了线下，移到了线下，所以大家线下如果买到大套刷，你买到大套刷，你可以买到足够的钱之后，你可以去镶你的大套刷，就是现场的镶钻工坊可以帮大家后期再去定制你的全钻版本的套刷。所以之前完全没有买到套刷的宝贝，如果你是在上海或者上海周边的宝贝们，记得要来线下活动，你有一次机会可以买到它。线上没有啊，不好意思，因为这个我们可以开放这一小的部分给大家做这个福利，就是因为它仅限于线下，所以这个量我们可以控制。如果线上的话，我们肯定是完全不够卖的，没有办法，因为这些钻都是一颗一颗贴上去的，所以大家比如说你线下活动来了之后，你去到镶钻工坊去下订单，下了这个单之后，我们去帮你手镶，可能寄到大家手中的时间也会需要一段时间，这个取决于最后整体单量有多大，有可能是1周，有可能是2周，有可能是3周，所以仅限于线下活动来的宝贝们，然后线上是没有办法下这个订单的，好吗？一定是都是线下取货，线下下单，对。我们现在准备开始护肤吧，今天